大家好，欢迎收看中嘉台北新闻，我是蔡小军。新闻一开始要先带你来看台北市近期天坑事件频传，引起了市民关注。台北市政府公务局分析几个主要的原因，也拟定了相关对策。位于南港高中后侧的昆阳街六十巷口，挖土机钻开道路柏油，这处路面凹陷的转弯处过去曾进行铺补整平，不过没多久后路面还是继续下陷。当地里长担忧会不会是天坑出现前兆，因此要求台北市政府信工处方面进行路面开挖，希望找出原因。因为这边路口有一个地方呢有路面凹陷的情况，并且是呢补了又凹重复的发生，再加上日前我们发生的天坑事件哦，所以我们更加的上紧发条，所以特别联络新工处呢，能够预先来做一个简单的开挖，看是不是能够做一个判断凹陷的原因，我们才能够呢提前的超前部署，避免呢憾事发生。其实日前附近南港路三段也出现过道路塌陷情况，经过调查确认原因是雨水连接管脱落导致。对于短短三个月台北市出现五处天坑事故，台北市政府公务局方面也拟定多项对策因应。首先是加强道路巡查，并会诊路面破损塌陷异常个案，做进一步的开挖探勘，预防天坑发生。道路的巡查会是以新工处的道路的巡检为主，那一些相关的这个巡检的过程中，如果发现是属于它的这个路基或者是说路面的这个形态的破损，是可能一次去补完以后后续的时间它就产生，那这种方式我们就会把这些案子收集起来，去做后面比较属于需要做地底下的探测的或者是邀集要属于几个大的单位，是像水利处、卫工处及自来水处，跟水有关的都可以一起来检视地底下的一些管线的构造是不是完整。另外，针对污水干管、排水箱涵及侧沟部分，公务局也陆续进行检测，确保安全无虞。卫工处的部分，因为卫工处是属于污水管埋得比较深，所以我们现在已经在一些相关的这个淡水河侧有11条的这些比较深层的污水下水管道的系统，我们做了检测。那目前的这个检测的结果都是算良好的，在8月初我们就完成了。那水利处的一些箱涵也有差不多将近716公里，那这样的长度我们也希望说分不同的污水区来做这个下水道的这个纵走。那另外侧沟系统是比较是属于跟一般的道路比较接近，那侧沟系统的这些检视，我们就会透过包括道路的巡检，还有刚刚所提到的会有一些道路在铺筑过程中的回报，它有一些相关的资料的收集，我们来看它是不是有连续一次或两次以上必须要去做铺筑，那这个可能是它地底下的路基，我们就一并来检讨，看是不是这些路基的问题是还有受到水的冲刷，我们就会一并来改善。记者张启腾台北报道。日本是国人最爱的旅游地之一，台北市与日本松滨市再次签署友好交流协定书，除了进一步深化交流外，两市更推互送旅客计划，两市的市民到彼此的城市旅游将可获得专属的礼物。那象征着我们的冰东西是音乐之都，那带着我们冰松制造的这个口气。日本滨松市长中野佑介现场吹起迷你口琴，台北市长蒋万安则是开箱内藏玄机的存钱筒。这是台北市与滨松市合推的互送旅客计划欢迎礼，从今年9月到明年3月间，两市市民互访彼此城市将可获得内容丰富又实用的限量好礼。不管从滨松市的朋友来台北，或我们台北的市民到滨松市都可以得到我们两市的专属礼物。我们也希望透过旅客互送计划，在疫情之后能够大幅提升我们更多观光客互访交流的人次。而且这段期间，从今年9月到明年3月，刚好
台北市也会有许多大型的活动，包括我们10月会有白昼之夜，年底会有跨年，明年的春节灯节，到3月的智慧城市展，我们都非常欢迎我们来自滨松市所有日本的朋友来体验台北的精彩魅力。我期待就是这些活动，透过这些活动，台北市民到这个滨松市，滨松市民到这个台北市来做更多的这个旅游以及进行各方面的交流。那未来真的很期盼在文化、教育、产业多方面进行广泛的交流。我们请两位市长签署台北市与滨松市友好交流协定。在台北市议会议长戴锡清与滨松市议长户田诚等人见证下，台北市长蒋万安与滨松市长中野佑介也签署友好交流协定，希望在两市签订的观光都市协议书10周年后，能进一步深化台日之间的交流及合作。在疫情之前，2019年，我们台日双方旅客互访的人次就超过了700万。那疫情之后到今年的6月，台湾民众到日本旅游的人次就高达180万人次，那日本朋友来台湾就有超过32万人。所以我们很希望在这样的基础，以及在今年刚好是我们两市签订观光交流协议10周年的日子，我们再一次签订两市友好交流协定书，来更加的深化台日之间的交流以及合作。两市府会首长也分别互赠礼物，蒋万安期盼两市情谊能长长久久，也再次邀请包含滨松市民在内的所有日本旅客到来体验台北的精彩魅力。记者张启腾台北报道。疫情解封，观光旅宿业的业绩持续回升，但是缺工却成了复苏的最大阻碍。根据人力银行调查发现，只有5成5的企业有征才的意愿，68%的观光业无意再加码调薪。带您一块来了解。担任日文导游多年的 Toku 受疫情影响，长达2年几乎零收入，好不容易等到解封，国内景点仍未见大批外国观光客人潮，让他苦叹不知何时能回到疫情前的旅游常态。从事英文领队导游工作的 Chris 专门带长程的欧洲团及旅游团，虽然国门已经重启，暑假出国人数明显激增，但是欧美团却不见起色，同样也在苦苦等待。一开始当然是这个疫情的关系，就是外国旅客没有办法来到台湾。那现在其实国门在去年的10月份已经开放了，但是因为我主要是做日本客的关系，那日本这个国家比较谨慎，听说他们现在就是开放，但是公司这边还没有让就是社员们有可以就是出去玩的这个意愿这样。那加上现在日币比较便宜，然后国内的饭店的费用也调涨的蛮多的，所以导致日本旅客现在来台湾有点却步的感觉。简单来说，我疫情前的话，我一个礼拜至少会有5天，至少5天要带团。可是现在我到目前为止，只零散接到就是1-2个比较小的 case 这样。目前叫做缓慢回温，为什么？因为大家都很想要去，但是团量很少。那团量很少不是因为旅行社他不想要出哦，是因为没有航班。因为你知道3年，然后很多航空公司关闭裁员了，那这些机师很难再回来，很难很快的哦，这个飞机又买回来，然后机师又回来开飞机，所以航班很少。所以对旅行社来说呢，它的成本增加，抢不到机位，抢不到机位，通常大概15个人就会有一张团体票 FOC 嘛，是免费的。那现在没有什么团体票了，每个都是单独要个别买的。如果说你很紧急的话，硬要抢到这朋友，好不容易有一个团员临时报进来，最后一分钟一张票4万块来回，很贵，比以前的好几倍。根据人力银行调查发现，观光产业对于今年景气抱持正面态度的企业高达8成5，但询问业者下半年是否开缺征才，结果显示只有5成5的企业有征才意愿，更有68%观光业无意再加码调薪。
根据我们111目前资料库的显示，光是观光产业呢，今年就有超过53000个工作机会数，那对比疫情比较低迷的时候足足翻了2倍以上。那目前比较缺工的包含像是第一线的基层全职人员，比如说像是房务人员、柜台人员，还有厨师以及业务跟内勤客服等等。好，因为根据我们的统计哦，今年呢下半年度只有6.8%的企业是没有意愿再加薪或是提供其他福利，只有32%的业者表示有可能会有调薪或是其他福利的展现。那主要是因为哦，根据主计处统计，去年的1月到11月，观光餐饮业呢，他们调薪的幅度已经超过了5%，远远胜过了金融业。所以再加上今年呢，有54%的企业表示上半年度已经帮员工加过薪了。那在这个加薪导致他们获利产生一点压力的情况之下，下半年度想要再加薪是比较困难的。征才意愿比较高的像是星级饭店啊、主题乐园，还有饭店商场跟观光工厂等等，之前是因为受惠了一波国内报复性消费的人潮。但是像是旅行社还有民宿业者，有一些资本额没有那么雄厚的中小企业，可能他们平常接待的是国际观光客的团客，那现在呢在团客还没有办法完全恢复的情况之下，他们看不见实质的收入，所以导致他们会抱持一个比较观望的心情，所以采取现行有的人力来进行公司的营运。疫情刚开始，然后所以饭店这边也有一些人力的一些调遣，然后到后面就是疫情越来越严峻的时候，所以开始就是有一些就是人力的调动。那因为人力调动之后跟我原本想要做的产业类别就有点不太一样，所以我就后来就自动请辞这样子。后来因为就是想说要找其他的收入来源，所以有去广告公司，然后开始接了一些平面的拍摄跟就是广告的收入，然后甚至后来开始接了一些不止主业是婚礼的主持，那后来开始接了一些活动类，比如说记者会啊，或者是一些商务的活动，那开始把后面的就是前面之前没有赚到的，给它慢慢的赚回来这样子。根据人力银行资料库显示，目前观光产业有超过53000个工作机会，和疫情期间相比已经翻了2倍。但疫情警戒期间，不少从业人员早已转换跑道，短期间青黄不接，提高企业征才难度。好，其实我们人力银行会给出3点建议哦。第一呢，就是希望业者不要再执着于寻找全职员工，可能改用一些计时员工或是兼差的方式来弥补人力缺口。那第二呢，是把一些工时比较长的工作，比如说像是柜台服务人员，改成2班或是3班制，然后再搭配一些工时比较弹性的高龄就业人口，来让他们的这个服务不会中断。那至于第三点呢，则是旅宿业者他们可以采取一些自身的优势，提供员工除了加薪以外的福利，比如说他们可以提供免费的员工餐厅，或者是免费的员工住宿，来节省员工的通勤、交通还有食宿等等的费用，在没有办法帮员工开源的情况下，用节流的方式来吸引人才。另外，少子化现象也直接冲击产业最缺乏的基层人力，人力银行也建议可以用兼职或弹性工时，并以现有资源提供福利，提高就业意愿。记者林奇慧台北报道。中秋节快到了，各家月饼礼盒齐出抢生机。喜憨儿基金会这一次用传统月饼工艺搭配杨枝甘露、抹茶 Q 星、文山茶等创新口味，并邀请艺人林心如代言推荐。喜憨儿基金会推出的中秋月饼礼盒，选自吉米样本《忘记亲一下》中的经典场景作为外包装，让购买民众随着画面去旅行。同时邀请艺人林心如代言，发挥自身影响力，盼民众中秋认购喜憨儿礼盒，同时做公益。乌豆沙蛋黄，啊，看着心如姐姐刚介绍一下，这里面是什么？乌豆沙跟咸蛋黄。哎，很赞很赞很赞！来来来，那第二款呢？杨枝甘露月。杨枝甘露里面是大家现在最夏天最受欢迎的口味，里面有什么？杨枝椰奶，对不对？哈，好。哦，另外呢是很多人都最喜欢的了，巧克力坚果。嗯，里面有巧克力跟坚果吗？嗯，焦糖。
还有焦糖，而且呢，光是饼皮就是纯纯的巧克力，对不对？对。啊、嗯，好，那下一个呢？抹茶 Q 心月饼，里面有抹茶跟 Q 瓦吉。瓦吉。嗯，好，那下一个，最后一个是山茶月饼，里面吃起来有茶的香味。那我们基金会呢，从28年前成立，但是我们月饼已经卖了27年了，哦，所以呢，我们有很成熟的这个制作技巧，而且呢，在这么多的工艺品牌里面，就是我们喜憨儿真正有3家 ISO 22000的烘焙庇护工厂，还有1家 ISO 22000的冷冻庇护工厂，是为我们让我们的总共呢，我们在这边就业的憨儿有300多个憨儿哦，那他们每一年的5000多万的薪水，其实都是从各位大社会大众购买我们的商品去得到的这样子的一些收入哈、哦，所以非常谢谢。然后我们也很用心，不管在我们的品项、画面、盒款，我们一直都很用心。我们今年的品项呢，就是也都兼顾到年轻人的口味，譬如说有文山茶啦，有这个抹茶 Q 心啦，那当然也有传统的广式月饼啦，还有蛋黄酥、凤梨酥都有，还有杨枝甘露老师，杨枝甘露现在好红哦。啊，对对，杨枝甘露也有哈、哦，所以呢，真的就兼我们的用心就是兼顾大家，然后我们的画面呢。我们已经20年前就开始跟吉米有合作了哈、哦，那近7年来每一年的中秋月饼都是由吉米来提供他一本绘本里面的一些主题、一些画面来当我们的盒面啊、哦。那今年我们是用忘记亲一下这一本绘本，那里面呢就是有这个有一个孩子哈。哦，然后他就是坐火车去旅行，他就想到一些他忘记了的事，哦，那我们提那个这个画面呢，就让我们选了一个主题叫做跟着心去旅行。那刚好我们今年的爱心大使就是我们的心如小姐，跟着她走就没错了啊、哦！谢谢谢谢。然后我们的这个盒款呢，其实也是要符合环保嘛，所以。我们盒款又要漂亮又要符合环保，所以我们今年有双层盒，其实大家可以拿回去收藏的哈，可以放一些小饰品，这个叫做新站典藏哦。然后另外一款叫做缤纷旅途，它是旅行箱式的哈，所以大家呢也都可以带着回去哈。所以呢，今年呢，不管个人送礼啦、企业采购啦，还是说你愿意把这个饼买支持憨儿以外，另外再送给偏乡的孩子或者弱势家庭，我们都有提供可以让大家很好的选择。应该是6年多前我女儿出生的时候，然后我买了就是喜憨儿烘焙的这个饼干当成他的这叫什么蜜月礼，对，突然忘记怎么讲，就对，当他的蜜月礼送给大家。因为我觉得在女儿的出生对我们来说是一件很幸福的事情、然后我们也希望能够把这一份幸福分享给大家、然后也希望她到这个世界上来的这个开始的时候就能够跟着我们一起做一些有意义的事情。一直在关注有关于公益的这件事情，然后对于喜憨儿这个烘焙我个人是非常喜欢的，因为我每次经过那条什么光复南路那边有一个烘焙坊，我每次经过的时候我都会是民生吗？就是在东光复店，光复店，光复店，对、然后经过的时候，我就会去买一些面包啊、饼干啊，甚至在路上，常常在应该是中孝东路基隆路口，都会有一些憨儿在那卖饼干。对，每次看到也都会买，因为我觉得对我们来说，我们其实只是举手之劳做公益，可是对他们来说，就是对他们努力他们的肯定。传统月饼工艺搭上创新口味，杨枝甘露、抹茶 Q 心、文山茶等新口味，让喜憨儿们大展身手。搭配漂亮具收藏的外盒，要在中秋节将用心制作礼品与美食的心意传递给大家。爱心的
记者温俊台北报道。机房及非法机上和经销商强力查缉，据查获778台非法机上盒，涉嫌侵权金额超过台币10亿元。看到一则则的新闻，这些制造、输入或销售侵权机上盒的业者，都会遭到最重可处2年以下徒刑和50万元罚金。影视产业是文化输出的软实力，可带动旅游、观光等行业发展。盗版业者行为会让正版业者收益减损，进而减少产出优质节目的能量与资源，直接受到伤害的是文创工作者及消费者。所以请大家检查一下自己使用的机上盒是否合法，就算是合法的机上盒，内建是否下载了侵权 APP。 虽然台湾没有对使用侵权机上盒的民众有任何的罚则，但为了打造一个优质且强盛丰富的影音帝国，请民众一起导正市场合法秩序，支持影视产业。行政院副院长郑文灿在新北市汐止区视察捷运厂址时，宣布将以设立捷运建设开发基金及调降基隆市政府分担款比例两种方式，让基隆捷运可行，预估最快在民国121年底可以完工通车。行政院副院长郑文灿与内政部长林佑昌、交通部次长胡湘麟等人在新北市汐止区捷运预定厂址听取基隆捷运的规划进度。郑文灿强调，基捷连接西东线，未来甚至可串联到东环线，对基隆人来说非常方便。台北市、新北市、基隆市全部受惠，以后基隆人进台北的话，他可以在汐止换成西东线，就连接到东湖，甚至连接到东环。至于基隆市政府担忧的财政负担问题，郑文灿宣布将以设立捷运建设开发基金及调降基隆市政府分担比例两种方式，让基隆捷运可行。那一方面考虑到这个基隆的财务能力，那二方面也考虑到基隆河谷的发展，需要一个这个捷运建设开发基金，因此我们会用这两个方式让基隆捷运的负担降到原来的水准。那差额的部分用捷运建设基金，和另外中央的这个补助款跟地方的分担款的比例也会略微调降。郑文灿进一步说明，基隆市政府负担经费调降金额，加上捷运建设开发基金协助，预估基隆市政府分9年编列，每年只要编列2亿元即可。我们减少了包括这个财务分级的这个部分4.3亿。那减少了路线调整的1.5亿，所以大概减少了5.8亿。那5.8亿再把这个捷运基金大概30亿出头，我们来成立一个捷运开发基金，那未来的效益至少现在算就有40几亿，所以将来这个基金可以收支平衡。所以基隆市政府只要分9年的工期，编列17亿多一点的预算，大概就可以把这个捷运建起来，我想不会形成基隆市政府太大的负担。这个9年17亿的预算编列，应该是足以支应。在这个林佑昌市长的阶段，就还了不少钱了。现在一年平均大概2亿左右的预算，所以我想谢国梁市长跟这个邱佩玲副市长最关心的是这个能不能够撑得起，没有问题。我们会协助成立捷运基金。那能够减少的预算分担，我们会减少。至于推动启程部分，在今年4月通过环评后，目前基隆捷运综合规划案已经送到交通部，希望力拼10月或行政院核定。我们已经请国发会要针对最后一个阶段，我们所有的技术问题都处理好了。我们希望今年的10月左右能够完成综合规划的核定，那中规核定就往前走了。代表基隆市长谢国梁出席的副市长邱佩玲则感谢郑副院长和林部长的支持。邱佩玲强调，基隆市政府已经在交通处成立捷运办公室，希望中央地方一起努力，让基隆捷运早日实现。很感恩中央的郑副院长给了我们很多的指导跟方式，在我们经过多次的开会，对财务状况没有办法顺利解决的状况，他给我们指示了一条非常清楚的路。那事实上基隆市政府也已经在动了，我们交通处也成立捷运办公室，
我们也准备把所有单位财政处地震处都放进来，所以必须跟各位长官报告。首先谢谢林部长在您任内给我们这么好的一些方向，我们会继续做的。那再一次也谢谢中央的政府院长，真的由您的帮忙，我们才有办法找到一盏明灯，让我们继续努力，让基隆变更好。在基隆市长任内大力促成基隆捷运案的内政部长林佑昌则提醒基隆市政府，在捷运车站周边生活圈道路交通规划要尽早完成，内政部会全力协助。从宝长坑的周边、捷运站的周边、北五堵的周边，这个生活圈的道路现在就必须规划好，然后同步的提出来，因为这个可能会涉及都市计划要变更，都市计划变更需要时间，如果不现在就搭配了捷运的规划跟车站的设计案一起做的话，那未来会有问题。根据交通部铁道局方面的规划，基隆捷运如果顺利在十月获得行政院核定，十一月将启动都市变更及工程设计，最快民国121年十二月完工通车。记者张启腾采访报道。接下来我带你来看50家台南好味北上举办享乐府城美食物产展，包含了人气美食、伴手礼及精湛的工艺。台南市长黄伟哲也现身推广台南的好物给消费者。在百货大楼里竟然可以吃到这么多的台南美味，还有伴手礼精湛工艺可以逛。台南市长黄伟哲也亲自北上行销，即日起到29号，台南美食物产展集结50家在地店家，邀请民众不用大老远跑到台南，就能品尝好滋味。目前现场的话，原价1200的，十斤闻到我们卖999，然后我们还有柚子干，然后还有最特别的就是我们的月饼。这个月饼呢，结合了我们台湾各地的原料，就是农产的原料，包括我的柚子皮，都结合在月饼里面，这个蛮特别的。我们的产地在麻豆，而且是很有名的，就是昂州的文旦，那在地人都那样的就会知道。那我们的文旦的特色就是会甜、会酸、会干，那是有很有风味的文旦，不会说只是只有甜而已的文旦。那平均现在我采测试的结果大概平均都有13度以上，是一个蛮好的时间来品尝我们的文旦。我们现在目前的肉干有蜜汁古早味，就是酱油香的，那也有比较特殊的椒麻的，它有加花椒，这一支在北部卖得很好，也在园区卖得不错。那也有一个那个黑胡椒的，这个小朋友敢吃，它比较不会辣，然后有胡椒香。那这边的话是泰式的柠檬味的，那这里有比较特殊的，在天母地区卖得不错的茶鱼肉干，这是加了花莲的茶鱼片下去做的。那现在目前的话，来台北的话，目前有肉干类的商品的话，就是任选10送1、16送2的那个优惠活动。每年越来越多的店家参与，你想想看，如果不是防疫很好的话，怎么会越来越多家呢？那我们尤其明年是台南400年，从1624到2024，这400年来，我们累积了非常多的文化底蕴。那也期待大家一起来台南。不过还没有来台南之前，你就有机会在台北最厉害的远东搜狗来片尝台南美食了。我们经过严选之后，挑选了50家。那如果反应不错的话，明年还会有更多家。那我们希望说，有机会让最优质的台南美食来到最好的通路远东搜狗，献给台北市最好的消费者。因此呢，我们很期待有这样的一个机会跟台北市的好朋友见面。那也期待明年台南400的时候，不管是台湾灯会，不管是台湾国际蓝展，或者是文创博览会等等的设计博览会，都在台南举办。欢迎喜欢台南的人一定要来台南，不喜欢台南的人也必须来台南试试看。那但是有一点，就需要先订房间，要不然临时找房间找市长也瞧不动的了。好，所以欢迎你来台南。活动期间也有许多优惠好康，每日推出精选好物，最低3.8折即可轻松购入，还有满额发票抽 iPad、 饭店住宿券及特色物产好礼，凭电子发票可以兑换折价券等诚意折扣。大家知道台南市明年就要进入台南400年，这400年将从1624到2024，台南300年的时候，我们都还没出生，
台南五百年的时候我们都不在了，所以要好好把握这个历史的里程碑台南四百。那明年台南四百年我们有相当多的活动，那台湾灯会今年在台北市，明年在台南，台北市创造了这个号称千万人次的这个佳绩，我们台南也一定是不遑多让，在明年2月24日启灯。但是除了这个台湾灯会之外呢，我们也举办了台湾国际兰展，是世界三大兰花展之一，是全世界的蝴蝶兰有三分之一是来自台湾，台湾的蝴蝶兰有二分之一是来自台南，所以呢，我们台南就占全世界的蝴蝶兰六分之一。那有这么多美丽的花，有这么多美丽的食物食品，都欢迎大家一起来品尝。所以每年那最好的这个台南的府城的美食，就一定要来最好的通路哦，远东搜狗也要来提供给我们最好第一流的消费者，台北市的好朋友。我非常喜欢台南，台南是一个美丽而迷人的城市。每一年我到台南，我每一年都会去台南开会。每一次到台南开会的时候，我都会到台南的街道了市井当中走一走，台南文化底蕴的迷人，台南文创的这样子的一个哈，每一年的年年的惊喜都让我流连忘返。跟市长报告，我不仅是我们每一年台南物产美食展的忠实买家，我也是台南情妇呢，哈，所以呢，对台南有一个很特别的这个归属感，哈，所以台南展在我们远东搜狗举办，哈，我们一定希望能够把台南最好的介绍给台北的消费者。我们希望台北的消费者虽然现在呢，可能没有办法立刻到台南当地去体会到台南的美好，但是我们一定要好好的推广台南的美好日常，就到我们远东搜狗中校馆。接下来一直到29号，我们欢迎所有的这个消费者一起到这边来体会台南的美好。严选过的，也希望大家一起有机会吃完了吃饱了，有机会搭个高铁，很快一个多钟头就到台南。现场黄伟哲也尝试制作巧克力龙须糖，将糖胶拉丝再拉丝，包上馅料，有模有样，邀请大家也来现场 DIY。 另外台南特色盐山造景也搬到展场，让民众仿佛唱完台南。记者温俊台北报道。中山分局防诈宣导团深入邻里社区进行反诈骗宣导，趁着轻盈就业博览会，与台北市市长蒋万安配合台北市劳动局及台北市就业服务处举办犯罪预防宣导活动，以寓教于乐、老少咸宜的游戏互动方式，提升全民的反诈意识。中山分局女警用亲切温柔的声音向民众宣导165反诈骗专线。中山分局防诈宣导团经常深入邻里社区进行反诈骗宣导，这回趁着轻盈就业博览会，把握人潮聚集机会，举办犯罪预防宣导活动，让市民朋友可以放心求职，安心就业。不才诈骗者会捏造假的职缺。中山分局分局长陈金城表示，诈骗集团会用高薪资、福利加、免经验及工作轻松等征才条件吸引求职者应征，或以面试名义邀约，再限制人身自由及暴力对待，强迫民众成为诈骗集团的车手或人头，或无意间让自己的账户成为犯罪工具，民众应提高警觉，小心求证。随着毕业季及暑假来临，诈骗集团常借着学生想赚钱的心理需求进行诈骗，提醒大家在寻找打工机会时要格外小心，保护自己的财产和个人资讯。这些诈骗往往以高薪聘用、无需经验或低工作强度等诱惑引诱人们上当受骗。另外，如果在工作前要求先付一笔保证金或定金，或以作战为理由要求提供银行存折正本或提款卡，这些都是诈骗的征兆，应该先核实对方的身份和职位，并要求提供正式的职位描述和合约，透过网上搜寻与正确的公司联系查证，确认该工作的真实性。诈骗手法不断推陈出新，中山破例市将利用各局处及邻里集会场合及活动宣导反诈骗观念，教导民众最新的防诈知识，避免成为下一个诈骗受害者。记者林希慧台北报道。
全国最大的猫咪主题室内市集的台北喵屋季即将登场喽！结合动物友善和城市走读两大主题，带领爱猫民众玩遍台北。可爱又疗愈人心的图案，猫咪魅力让人无法挡。2023台北国际喵屋季即将登场，今年活动分为两大系列，跟着喵屋玩台北城市走读，规划四条充满猫咪元素的城市走读路线。另一个系列则是在松山文创园区举办猫咪文博会，有喵屋市集、猫咪草地电影院，还有猫咪公益认养，满满的猫咪元素，要让猫奴、前猫奴和爱猫人士流连忘返。针对我们台北市真的做了四条不同的路线。我在这边，我们有猫空、宝藏岩、大道城，还有我们蒙甲，我们做了这四条路线。这四条路线其实都是在台北就是非常耳熟能详，而且都跟我们猫咪其实都还蛮有关系的这四条路线。那大家可以想象一下，我们的这次活动不只是导览城市导览而已，我们还跟台北市观光巴士我们结合在一起。所以在导览的一开始的时候，其实是在大家会都先上观光巴士。我们想想看，就是在这种四公尺高的这种巴士上面，在整个行道树的这种树冠层、用不一样的高度啊，去感受台北市的这些的特色。然后再透过导览老师啊，针对这些每一个路径的景点的介绍啊，然后感受一下现在台北市还有过去台北市这些点点滴滴的故事，这种时空穿越的感觉啊。那另外呢，到了目的地之后，我们还会就是开始进行我们的这些城市导览。因为我刚刚说过，这四个地方其实他们都是非常非常有名，而且非常非常的这个具有历史的这些价值跟故事啊。所以说，它整个活动相信是非常非常的精彩。这是我们的导览活动。那另外一个部分呢，就是我们的9月9号跟9月10号两天，我们有我们的在松山文创园区，我们举办了这个猫咪文博会这样的活动。那猫咪文会其实就是邀请这些文创者一起来针对他们的新品在现场做发表。那因为我们这次猫咪的主题叫做喵屋爱分享，就是希望可以把这一类新的东西然后新的创意，除了跟同业之间做交流之外，更重要的就是它可以跟客户跟客人们之间有让他们分享，让他们知道说原来台湾文创产业或台湾猫咪相关的东西有这些新的这些商品。全国最大室内猫咪主题市集喵屋市集将集结国内外文创职人，在活动期间发表猫咪主题新作或销售最新猫咪相关商品，一次满足爱猫人士。我们猫小孩也可以享受到跟我们一样的生活的方式形态等等之类的。那我们希望借由和果子世界不同，然后给猫小孩待遇，给他不只是一成不变的生活，而是可以跟着主人一起去体会四季，然后生活点点滴滴。那在核果子制作的时候，其实人类核果子会用到大量的糖，那猫小孩其实不太适合吃糖的，对，所以我们尽量把糖去除掉，取而代之是我们用鸡精、用马铃薯、用豆沙给猫小孩，给他们符合他们的需求。2023台北国际喵屋季希望透过多元活动促进人和猫咪的接触与了解，期望人和猫咪都能快乐生活。相关活动内容及报名资讯可参考喵屋市集粉专。记者林希慧台北报道。今年迈向第16年的公车友善新活动，提供无障碍服务，透过友善与亲切的关怀，让特殊乘客放心搭乘。近期也规划了系列活动，促进了驾驶与乘客间的友善互动。轮椅族、推婴儿车的家长、视障族群与行动不便者，搭公车时比大众多了一点点的不便。但多年来，透过公车友善新运动，已经让特殊族群搭公车感受到亲切的服务与关怀，搭乘非常放心。因为我是跑202路线嘛，是，然后我都每天固定都会在景安捷运站载到他，然后他都在那个中和庙口下车，然后我都会询问他要到哪里，然后帮他加那个地理盘给他指导之后，然后帮他在后面搀扶。因为虽然他也是电动车了，但是还是要注意他的安全。我记得有一次我在那个服务到一位视障朋友在那个松山机场上车，我很担心他会跌倒，所以我就亲自呢到站牌下面扶他上来，然后呢就很有耐心的带他刷卡，然后扶他到位置上面坐好。
那我还询问他说，那你要到哪里下车？那下车的时候，我就多付出了一点耐心，多等了他一下，然后就扶他到站牌下面，然后跟他说呢，你的站牌位置在哪里？那你要小心哦，就是多一份的用心跟付出这样子。多了一项交通工具可以选择，往往以前我们就是推轮椅、电动轮椅在路上跑。当然以前有所谓的富康巴士，但富康巴士终究有它的限制，比如说它的数量有所限制，不可能每个人配一台富康巴士，时间也有所限制。就好比我今天来这里参加活动，我不晓得活动大概几点结束，如果富康巴士等一下来接我了，我还不得不走。但是有了公车之后，我随时交通局一个电话，黄俊台你来干嘛干嘛，我一搭就能过来了。对我来说是生活带来相当大的改变。那有了公车提供这样的服务之后，那以前没有滴滴版公车，当然就没有所谓的申诉。但申诉越多我越高兴，表示我们的公车滴滴版公车普及，无障碍公车普及才会有申诉。那为以前都没有申诉表示，那是才有问题。好，没有申诉才有问题，因为都没办法搭乘嘛。但是我还是要跟各位报告，还有一个黑数大家不知道，其实发生过美好感恩的故事更多，只是很多人有申诉的时候，人家会积极提出来，美好的故事不一定会被知道。就像我常常搭乘公车，跟驾驶有很多的互动，很美好。可是我到了家以后，我有时候有体力还够的时候，我会 po 在我的粉丝团。可是大多数我都是很累了，回到家就躺在床上不能动，所以有很多故事其实没有告诉大家。以后我会尽量再贴出来。公车友善性运动迈入第16年，今年着重公车无障碍服务，近期运用新型电动公车展示轮椅族上下车 SOP， 让司机随时训练自我，也让轮椅族安心搭乘，也降低事故发生。那这16年来，同仁给我的数字是说的满意度高达95.55%是满意的。掌声鼓励鼓励。我特别感到骄傲，是台北身为国际这个首都的城市，那公车的服务可以得这样的品质的认定，就是民众的肯定，我自己觉得非常的光荣。那刚刚看这个标题安心运转幸福无碍。那我常常我们做交通的都会认为，我只要把人从 A 地到 B 地载人就好，其实我觉得更重要的是要载着幸福。那我曾经也学会了一句话叫感恩与爱，就是我们对公车的驾驶员们帮我们乘客有爱的一个服务一个传递。其实我要呼吁的是，我们乘客对我们公车司机也要感恩，这才是一个互动，才能够让这个温暖可以持续长长久久。不管说你的方便性也好，满意度也好，都达到95%以上，哪一个城市可以比得上？比不上。但是我要跟各位报告，以上是硬体的，我要讲讲软体。软体这16年来，说实在的，我们非常谢谢局长，谢谢交通局，谢谢公车处，谢谢各位同为先进，我们大家一起努力，而谢谢，特别谢谢进监。进监有了你们的帮助，在16年来，我们把乘客跟我们司机的关系拉得变友善，非常友善。不像以前，我还有车长小姐的时候，那是晚2年，我们那是很凶的，台北市整个公车的这个环境，我们进监有幸一起来帮助。当然我们对硬体我们是没有办法了，这个公车硬体怎么改善我们没有办法，但是软体方面我们是真的是很有心。我们希望它是一个人与人之间一个善的一个结合，所以公车友善新运动这个一个结合，那我们这几年来所做的一些努力的确是大家有目共睹，可以从这个满意度来看得到，都达到90几、95%等等。
那这个一个努力，我们现在在这个阶段，尤其像今年，我们刚刚就是想到说，其实一般的我们做的已经达到一个程度了，再往上突破，事实上也有它的瓶颈。但是我们可以做其他的部分，就比如说像我们这些这个一些弱势的啊，比如说刚刚我们这几个了哈，坐轮椅的啊，就像我们的总裁啊。然后还有一些视障的，还有一些娃娃车的，还有一些老年人，这些就是真正需要我们特别用心去帮忙。这是一个友善的提升啊，而且也是友善的一个困难度的一个突破。公车友善性运动今年也规划了系列活动，包括票选最佳人气驾驶，邀请民众来体验驾驶日常，宣导公车无障碍设计等，促进驾驶与乘客的友善互动。安心运转。记者温君台北报道。防及非法机上和经销商强力查缉，据查获778台非法机上涉嫌侵权金额超过台币10亿元。看到一则则的新闻，这些制造、输入或销售侵权机上和的业者，都会遭到最重可处2年以下徒刑和50万元罚金。影视产业是文化输出的软实力，可带动旅游、观光等行业发展。盗版业者行为会让正版业者收益减损，进而减少产出优质节目的能量与资源，直接受到伤害的是文创工作者及消费者。所以请大家检查一下自己使用的机上盒是否合法，就算是合法的机上盒，内建是否下载了侵权 APP。 虽然台湾没有对使用侵权机上盒的民众有任何的罚则，但为了打造一个优质且强盛丰富的影音帝国，请民众一起导正市场合法秩序，支持影视产业。基隆市议会安排口查水公司疫区处，针对前一阵子自来水混浊有异味的问题，水公司方面除了表示深深的歉意外，也强调已经做好准备改善措施，保证未来不再发生。至今直到今天上午，我都还有收到民众来抱怨说你的水是有异味，甚至到上个礼拜都有民众怀疑他生病了是因为喝到脏水导致。他到底怎么理解？医疗上也难证明。而这件事情，他理所当然要给所有基隆人道歉跟赔偿，这是一件理所当然再多的事情。有议员认为，水公司应该针对前阵子自来水质混浊有异味，提出补偿民众的方案才对。给小孩子泡牛奶跟洗澡的时候，黄澄澄的水让他们心里非常的惶恐哦。那在这里，然后他们就说他们的这个管委会或者是他们的大厦都要请那个水塔。这个自来水公司也有你们的因应对策。那我也希望帮他们争取，就是说对于他们这个个案哈、能够做一些这个合理的补偿。补贴了，不要说补偿。基隆市议会特地安排考察行程，由市议会副议长杨秀玉带队，市政府秘书长方定安以及公务处长陈耀川等人陪同议员们进行考察行程，一起拜访水公司疫区处。而针对前阵子自来水混浊有异味的问题，水公司方面除了表示歉意之外，再次强调经过加强过滤及检测，水质安全无虞，检讨后已经准备好改善措施，保证未来不再发生。除了水库的水源来支援这些因为基隆河的这个水质不佳来做一些补充之外，我在上个月特别还把其他我们总处其他处置的这些经费，我大概抓了1000万过来在基隆地区，为了要做什么，就是要做水质监测的这些仪器，包含这些 TOC 等等，我们希望借由水质监测的仪器来投入，未来如果我们在原水端就能发现它的水质因为枯旱稍微有一点可能没有较以前那么好的话，我们就会立即来启动由水库的水来做一些补充。发生这件事之后呢，我们大概也做了一个很深刻的区处，包括我们总管理处，包括我们四位的四个处室的长官给我们指导我们大概做了一些异常管控的一些措施，我们
不要，也不会再发生类似这种事件来发生。基隆市议会副议长杨秀玉强调，包括去年基隆高地社区供水出现问题，以及今年前阵子发生的自来水混浊有异味的情况，水公司都保证会做好改善措施，不再发生。市议会也希望水公司可以说到做到。吴总顾问，就是我们的吴总工程师有提到说，跟我们议会提出保证，就是我们高水供水的问题，还有包括我们最近发生在暖暖这个整个用水的一个浊房的问题，他有提出保证，希望他能够做到。另外，水公司一区处也报告，由于八月底前已经有两个台风带来雨量，因此预估基隆市今年的自来水用水没有问题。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另外，市议会前往兴隆瓦斯公司考察，针对今年二月七堵公建路瓦斯外泄起火事件，兴隆瓦斯公司表示歉意外，也强调已经做好准备，改善措施，保证未来不再发生。也超过半年了哦，在整个这跟住户的一个赔偿问题哦，还有就是说后续的问题，现在这个整个解决的方案有出来吗？好，另外就是说，我想我们基隆市都是算是一个老旧社区居多嘛哦。那老旧的管线的一个它的一个图资的一个建制哦，到底有没有完成？有议员认为，兴隆瓦斯公司应该针对今年二月份七堵公建路瓦斯外泄起火事件，提出改善措施和补偿民众的方案才对。我想贵公司的整个在 SOP 啊，真的是有待加强。那一天在我们七堵区来讲的话，六堵里那边发生的气爆啊，等于说让那个瓦斯燃烧啊，也吸金了，让百姓也真的会恐慌啊。基隆市议会特地安排考察行程，由市议会议长童子伟带队，市政府秘书长方定安以及公务处长陈耀川等人陪同议员们进行考察行程，一起拜访兴隆瓦斯公司。兴隆瓦斯公司除了针对七堵公建路瓦斯外泄起火事件表示歉意之外，也强调将会做好改善措施，保证未来不再发生。问题不在我的系统出来，问题是在五十年的管线怎么把里面的资料是正确的。好，啊，这个我们要花人力，我们已经在做了。好，系统我们已经投资下去了。好，那二一一事件这个东西，大家会觉得，对我们整个管理是觉得，怎么会变成要延烧四个小时？别人挖到你管线嘛？这个东西的源头其实是因为，第一，这个厂商是在做社区内的地下室的污水要去连接到市政府的污水，所以它并不用承包市政府，它是辖区内自己的管线，它刚好一挖打上来的，从地下室打上来打到我们的管制。那我必须要说明，因为我们到现场的那时候的公务部经理刚来三个月，所以他到现场，我先不管人家有没有打到我们管制，火就在烧了嘛，到最后市长也到了，没经验，紧张了，安全的这个回报机制他没有报给我们。以至于延宕，其实不是没有图纸，图就有了嘛，图就有了。他现在他不敢做决策，到底要不要关开关嘛？最后是市长讲了一句话说就关嘛，对不对？所以一次停了2000多户啊，很简单，我不用管他是不是我们的管子，我已经摆明就是我们的管子了。所以其实源头一关，市长最后是市长做的决定，对不对？其实在第一时间做决定就可以了。所以这个我要跟大家抱歉。这个就是在维护安全机制上面，我们的教育训练其实做不够，哦，刚好又遇到新来的公务部经理，哦，那我想还好没有人员受伤，可是也给我们一个公司很大的警惕，所以我们在这个部分其实之前有去市政府那边去报告，哦，也跟大家先道歉，因为大家以为是什么消防局的回报机制啊或者什么，我想那时候公务处长跟那个秘书都在现场嘛，哦，那其实这段或未来这样的一个现场安全处理机制是不会再有这样的状况。基隆市议会议长童子伟肯定兴隆瓦斯方面的回答，并且要求市政府公务处在核准挖路时可以先整合好，包括水公司和瓦斯公司等管线单位配合，让市民能够有安全回家的道路。特别到兴隆瓦斯来做一个考察的动作，因为我们最近有发生在七堵有一些这个气爆的一些事件，所以我们全体的议员非常关心我们相关的安全问题，然后还有兴隆瓦斯的经营方针问题，也有特别议员关心说我们
的有一些山区我们的瓦斯没有到位的问题，我想系统瓦斯都做了非常详细的解答。那我们也特别要求公务处在近期所有全市的马路在铺路上面要整合各个管线单位，我们也谢谢新农公司、水公司等等相关单位大家的配合，那我们希望我们的马路的品质可以越来越好，让市民有一个安全回家的道路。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2023美丽基隆摄影与影片创作比赛征件即将截止喽，欢迎各地的民众踊跃线上报名。今年总奖金多达29万元，邀请大家一同用镜头拍下基隆的美好。征件时间到8月31号截止，详情请见活动官网。欢迎民众透过相机和手机的镜头捕捉基隆的魅力，展现基隆充满爱与色彩的一面。美丽基隆摄影比赛分为影片组及摄影组，影片组的主题为有爱的城市，而摄影组则有城市有爱、干净家园、多彩城市以及独特基隆等四个主题。今年美丽基隆摄影比赛提供影片组总奖金多达23万元，摄影组总奖金超过6万元。欢迎全台湾所有地区的民众一起到基隆来，用镜头展现最美好、最友善、温暖的美丽基隆。记者李亮杰，基隆报道。以上就是今天的中嘉新闻，也欢迎您到中嘉新闻的脸书及 YouTube 按赞，就能及时获得最新的在地新闻。非常感谢您的收看，我是蔡小军，祝您一切平安，我们再会。机上和经销商强力查缉，据查获778台非法机上盒，涉嫌侵权金额超过台币10亿元。看到一则则的新闻，这些制造、输入或销售侵权机上盒的业者，都会遭到最重可处2年以下徒刑和50万元罚金。影视产业是文化输出的软实力，可带动旅游、观光等行业发展。盗版业者行为会让正版业者收益减损，进而减少产出优质节目的能量与资源，直接受到伤害的是文创工作者及消费者。所以请大家检查一下自己使用的机上盒是否合法，就算是合法的机上盒，内建是否下载了侵权 APP。 虽然台湾没有对使用侵权机上盒的民众有任何的罚则，但为了打造一个优质且强盛丰富的影音帝国，请民众一起导正市场合法秩序，支持影视产业。接着，诺克奖提醒您：屋外是瓦斯热水器，绝不可装在家装窗户的阳台、厨房等室内空间，因为瓦斯燃烧不完全，就会产生一氧化碳，短时间就会让人头晕、想吐，甚至意识不清。想保命，跟我这样做：一、热水器迁移至屋外；二、更换成强制排气式热水器；三、改用电热水器。诺克奖祝福您，洗澡通风，保安康。